来看台南有一寡民众会甲车停伫家己厝门骹口的停仔卡，也毋过定定有人去检举，警察就会来开单，互民众是真怨叹，嘛定定甲警察起冤家。所以市政府决定讲，明年元旦开始，停仔卡保留1.5米，互过路人通行，停仔卡就当先停乌多摆咯。永康的民众一透早手提罚单向里长申请，罚单顶悬的时间点才拄啊早起7点多就开始处罚，互民众是真无奈。7点就是来开，你政府怎样规定，我们一定遵守嘛，这个没有问题。可是你都不规定，也不宣导，也不什么，就马上。开单的理由是伫咧停仔卡停车，事实上，永康地区的停车位是真恶找。最近民众阁拄到停仔卡停汽机车，互开罚单，引起民怨。为此，台南市政府表示，最近的公告，自明年1月初1开始，停仔卡保留1.5米，互行人通行。为白线的部分，会当提供互机慢车来停。不过，未来只要保留1.5米，就会当开放互机慢车来停。对新众团体来讲，虽然无奈，也只有配合。不过对因来讲，停仔卡整白，莫有关机差才是上重要的。机慢车应该可以停啦，可是汽车应该是不能的。骑楼是供大众使用的一个环境，老人家常常会因为高低而绊倒，这都有可能的。所以我还是希望，如果能够平，尽量平。那台南市将会参考高雄、台中、桃园等3都，改采原则开放、例外禁止的方式。那我们目前在研议更符合在地需求跟民意的做法。交通局表示，目前停仔卡停机慢车常常互人检举，造成民众的对立甲困扰。交通局嘛参考其他县市做法做适当的调整，明年1月开始实施。民代也要求警方伫咧这段时间接到检举的时，先用劝告代替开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